你一个小丫头片子，你来捣什么乱？我这里有视频，警察叔叔您可以看一下。小女孩把手里的手机递给了警察，老大爷见状就准备上手去抢，但是还是慢了一步。警察见他老实后，就点开手机上的视频，认真的看了一遍下来。具体情况我们了解了，麻烦大爷您跟我们走一趟吧。哎呦，我心脏疼，是不是老毛病又犯了？不行，护士你赶紧扶我去看看。老大爷见装不下去了，赶紧装心脏疼。老大爷您别装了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我才不跟你去呢，我又没犯法。老大爷，我怀疑您跟最近的器官犯有关系，麻烦您现在配合我们一下。你胡说，你这是在污蔑我，我不就是想给我孙子找个合适的器官吗？我怎么成了器官犯了？警察也懒得跟他争辩，他看向护士问道：你知道这个老大爷的孙子住在哪间病房吗？有见过一次，不过后来就没见过了。这个老大爷每天都会来医院重症病房这边。护士这回不敢帮着老大爷说话了。你胡说什么呢？你工作不想要了？你还这么嚣张，我们早就盯上你了。你那个什么孙子也是你拐来的，你和你的同伙每天都在各个医院物色合适的孩子，然后说他们要死了怎么样的，然后跟人家的父母起争执，最后等人家父母晚上休息的时候，又偷摸摸的进入病房偷走孩子。另一个警察拿出手铐，铐在了老大爷的手上。你还是老老实实跟我们走吧。感谢你们帮我们抓到通缉犯，我们先走了，后续还有什么事情我会再联系你的。对了，好的。那两个警察带走了，老大爷走了，这场闹剧也就结束了。只有坐在轮椅上的小女孩还在。小妹妹，你住哪个病房？阿姨送你回去好不好呀？不用了，阿姨，小妹妹这是怎么了呀？小女孩看着病房里躺在床上看着跟她差不多的小女孩，林若欣温柔地摸了摸小女孩的头发，说道：妹妹就是不小心掉海里了，医生说她已经没事了，她明天就会醒来了。等她醒来了，我带她去看你好不好？真的吗？当然可以，刚刚还要多谢你的帮忙。不用谢，我只是做了我应该做的而已。楠楠，爸爸，我在这。楠楠，你怎么跑到这来了？你知不知道爸爸都快担心死你了？对不起，爸爸，我下次不会了。小女孩委屈地低着头向男人认错。好了，你也别生气了，刚刚还得多谢谢你女儿帮了我们呢。帮了你们？是啊，刚刚就是这样，你也别怪他了。男人摸着小女孩红扑扑的脸颊，宠溺地夸奖道：我们家楠楠真勇敢，楠楠你做得很对，爸爸为你骄傲。这是爸爸教我的。爸爸说，别人需要帮助的时候，我们能帮就帮，不能帮也不能落井下石。楠楠真棒，爸爸说的话你都记住了。林若欣关心地开口问道：你家女儿这是得了什么病？阿姨，我从小心脏不好，不过我快要做手术了，只要手术结束后，我就可以跟普通孩子一样蹦蹦跳跳，开开心心的去上学了。小楠楠眼里全都是对着未来满怀希望，她犹如一个小太阳一样，给身边的人带来笑容。好了，楠楠，你今天也出来很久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阿姨，我要回去了，等我明天出来放风了，我再来看妹妹。阿姨再见。楠楠再见。男人推着小楠楠的轮椅转身准备离去，他认出了病房里那张毫无血气的小脸，他瞬间脑子一片空白。爸爸，爸爸。怎么了？男人总算是回过神来了。爸爸，你怎么不走了呀？你刚刚是在看了里面那个小妹妹吗？是啊。男人回头看着林若欣问道：这里面的是你的女儿？对，都是我的不好，都怪我，要不是我，她也不会遭这份罪。林若欣说着说着，眼泪就忍不住的流了下来。阿姨别哭，小妹妹一定会醒过来的。对，我们先走了。男人跟林若欣说了一声后，就推着小楠楠离开了。一直没有说话的顾叶白，眼神紧紧的盯着男人的背影，他总觉得那个男人有问题。他刚刚在那个男人眼里看到震惊和悔恨的表情。你一直看着他做什么？我觉得他刚刚看萌萌的眼神不对，让我有一点怀疑萌萌被绑架是不是跟他有关系。我看你是疑心病太重，见谁看萌萌一眼都觉得人家有问题吧。姐姐，我真的觉得他有问题，你相信我。好，你要怀疑谁就怀疑谁，但是现在你给我闭嘴，我现在不想听到你的声音。姐姐，顾叶白还想说什么，但是林若欣一眼都不看他，他只好闭上了嘴。夜里除了护士时不时来给小萌萌测量体温，除此之外什么都没有发生。林若欣和顾叶白就在门口守着。第二天，小萌萌慢慢的睁开了眼睛，她张了张嘴想要发出声音，发现自己的嗓子有些难受。小妹妹，你醒了是吗？小萌萌一脸惶恐的看着护士，她看了看四周，没有发现顾叶白和林若欣的身影，她挣扎的想要起来。小妹妹，你现在身体还没恢复好，不能乱动，你爸爸妈妈去给你准备吃的去了，一会就回来了，你乖。小萌萌这回一点也听不进去护士的话，她拼命的挣扎想要离开。林若欣从外面冲了进来，一把抱住了小萌萌，轻声安抚道：宝宝乖，别怕，妈妈在这里，你已经安全了。喂，宝宝不怕，都过去了。小萌萌用着手语对着林若欣问道：姐姐回家了吗？
姐姐已经回家了，一会她就会来看你。我们先配合护士姐姐做完检查好不好？小萌萌乖巧的点了点头，她抬起手对着护士做了对不起的手语，可惜护士看不懂。她在跟你道歉。没关系，我们现在来测下体温，一会医生来检查一下没问题了，你就可以转到普通病房了。小萌萌乖巧的点了点头。医生，我女儿的嗓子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不能说话了？您的女儿她没事，就是有些脱水，嗓子比较干，多喝水就可以了，没什么大碍的。宝宝想吃什么？妈妈一会让姐姐他们给你带好不好？好。林洛星给小萌萌喂了水后，小萌萌勉强可以说话，只是声音有些沙哑。你现在只能喝粥，宝宝是想吃小米粥还是白米粥呢？白米粥。萌萌，顾叶白愧疚地看着病床的上的小萌萌，欲言又止地喊了一声。小萌萌见顾叶白进来了，瞬间脸色就变了，她用被子蒙过头顶，一点想见顾叶白的意思都没有。你先出去，萌萌现在不想见到你。那我先去看看漠然那边怎么样了。顾叶白见状也只好先离开。听到顾叶白向外走的声音，小萌萌从被子里探出脑袋，露着两只大大的眼睛，迷惑地看着顾叶白的背影。他刚刚好像提到了漠然表哥了。漠然表哥怎么了？好了，你爸爸已经走了，别萌坏了。漠然表哥怎么了？他没事，你先好好休息。林若星没有告诉小萌萌真相。妈妈，你骗我，我刚刚都听见了。爸爸说要去看看漠然表哥怎么样了。宝宝乖，你现在要好好休息，等你好一点了，妈妈再带你去看漠然表哥好吗？小萌萌当时已经失去了意识，但是她隐隐约约的好像听到了一个声音在喊她。喂，你先再睡一会，一会你姐姐来了，妈妈在喊你。嗯。小萌萌带着心里的疑虑闭上了眼睛。